老陈，这报价是不是有点高啊？苏晓，说说定这个报价的理由吧。嗯，这份报价我主要是针对我们的对手天科。我查看了他们两年来的项目报价、项目利润率，还有一些其他相关数据。这是我针对他们的历史数据做出的趋势图。根据这些数据。 我推测天科的报价应该会在六千四百万到六千六百万之间，所以我报六千三百万。怪不得黄胖子的眼睛长额头上有点能耐啊！以前没瞧出来啊。这数据哪来的呀？哎，对啊，这些个数据从哪来的？嗯，数据的来源没有问题。 怎么，还不方便说啊？啊。汪总、陈主任，数据的来源没有问题，但是我不太方便说、啊。可可是，你不说出这些数据的来源，我们怎么判断这个报价的可操作性啊？ 先出去吧。今天这会议的内容，一个字儿也不许说出去。谁要说出去，别怪我翻脸不认人,人。散会。老陈，你跟苏小来我办公室一趟。这唱的是哪出啊？神神秘秘的，看不出来。 有，你不开心了，我也不开心。哎，我刚才是出于好奇，我看一眼。这汪总跟陈主任看我跟看贼似的，伤人，太伤人了。你看到了？我没看见呀，我怎么可能看清呢？哎，不过，好像是两个字儿。 让大家久等了，报价非常接近，各有优势，综合比较技术标、项目经理、工期后，招标办最后的结果是，天成六千三百万中标。 交了，这可是三连冠啊！侥幸，侥幸。黄阳。行啊，可以呀、啊，眼线都安排到我眼皮子底下了。黄胖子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装什么装？你安插内奸，偷我数据，你现在能耐了？什么内奸啊？什么数据啊？ 你越说我我越不明白了，怎么了？有能耐做，没能耐认呐、啊？哎，怎么说话呢？别夹枪带棒的啊，都是兄弟，谁跟你是兄弟？啊？好，今天你跟我谈兄弟，我今天就跟你论一次兄弟。以前在集团的时候，你跟我抢项目，你抢不过我，你就到董事长那儿去告我，不是一次两次了。我看在董事长的面子上，我看在十几年的兄弟情分上，我忍你了。现在你太不像话了。 安插内奸，偷我数据，这种不要脸的事情，这种瞎做的事情，你都干得出来啊？你还怕我夹枪带棒？你现在这张脸已经刀枪不入了。哎，王总不是这样的人，黄总，是不是搞错了？我会搞错呀？对呀、啊，黄总，这可不是小事儿、啊。对，黄胖子，你可真看得起我呀！哈哈，出标了，窝火，怎么着啊？ 只许你们天科中标，就不许我们天成中标了。你们连中七回，我说什么了？我们就连中了三回，瞧把你给气的，沉不住气了，还在这泼浑水。我就是窝火，但是这跟中标没有关系。这项目对于你们来讲满汉全席，但是对于我们天科来讲就是一颗小龙生间。我不差这一口，我就是看不惯你那张嘴脸，这张虚伪的脸，我就是要戳破你。各位。 哎，想一想啊，这他们天成，就这水平，连中三元，谁信呢、啊？黄胖，怎么血口喷人，口口声声说我安插内奸，哪儿呢？啊，证据呢？好，昨天晚上我接到了一个电话，录音还在手机里头，你确定你现在要听吗？ 像这种没头没尾的东西，你要多少我就能给你多少。我安插内奸，人呢？你给我揪出来！你今天要是不把人给我揪出来，你当着所有人的面给我赔礼道歉，我跟你没完吗？笑话！我还跟你没完呢！人我指定给你揪出，揪不出来我跟你的姓。汪李林，我等着你啊！ 我这儿还蒙着呢，您要知道，问他去。行，我一会儿问他去。王呀，按照内部竞标的制度，假如大家对这个竞标有分歧，今天的开标结果暂时保留，等这个分歧解决了，我们再通知你。这不合适吧？都是兄弟公司，就是内部竞标，也应该公平公正。 王洋，稍安勿躁，我们马上调查。啊，王总，这怎么办？这黄胖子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，说不定闹到董事长那儿去了。他妈闹就闹，我怕他不成吗？那走<总>，去哪儿？回去。 当时汪洋有点退缩，我猜呀、啊，就算黄丽林这个录音是假的，可能天成真的盗取了数据。你想怎么处理嘛？我想偷个懒儿。既然黄丽林指证汪洋安插内奸盗取数据，我们就等他把确凿的证据拿来。 不管东南西北风怎么吹，总要吹到面前。与其上赶着，不如等他吹过来。一动不如一静，处理这种复杂局面，还是你有经验。这个董事长不怪罪，真不是我打的电话，我连黄总的电话号码都没有，怎么可能是我给他打的电话嘛？哎呀，没说就是你。 现在不是在问你话吗？你<的>别着急，好好说。你回忆回忆，昨天散会以后有没有跟谁提过？我,我没有啊，主任。我我我说实话，主任，我现在脑子都是懵的，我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我我跟谁说，我从哪说起，我。那就奇怪了。昨天开会一共五个人：汪总、苏晓、我、你、陆征明。 掖着藏着，王总、啊。不要我说的话，我觉得啊，个人觉得啊，我觉得，周明最近有点情绪不太对，就是因为苏晓不是现在当上代理的合约部经理嘛，对他来说肯定打击挺大的。他最近都不怎么说话了，然后整天魂不守舍的。 所以我觉得我瞎说、啊、瞎说啊，主任，我我你让我说别的，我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了，王总。证明啊，哎<嘿>，你也别多想。我跟汪总呢，就是例行问话，出现这种事情是必须要彻查的。商务合约部在咱们公司是何主部门，要是真的存在胳膊肘往外的。 那以后这日子麻烦就多了。不是我。那你有没有发觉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、啊？没有。行，你先出去吧。哎，好龙。 真明厚道老实，我觉得不可能会干出这种事情。倒是东林，平时小动作多，话里水分也比较大。杜鹃，嗯，昨天是不是给我送了茶？哎，是啊。 陈主任，王总，你们的咖啡好了。哎，杜鹃，嗯，来来来，昨天我们开会的时候，你是什么时候进来的？我进来的时候，你们都没讲话，好像在看一张纸。什什么纸啊？我我们怎么都没印象？不知道，没看清。 我当时要看的时候，陈主任你给挡着了。你什么都没看到、啊？嗯，没看到。陈主任，怎么了？哦、啊，没事没事。你去忙吧。啊啊、哦。 安插内奸，内奸偷我数据，你可真看得起我！这种瞎瞎做的事情，你都干得出来啊！血口喷人，证据呢？证据呢？录音还在手机里头，确定你现在要听吗？ 小洛，东林呢？你不知道？东林昨天晚上被开除了。苏小写的那两个字，我压根就没看清楚。再说，就算我看清楚了，我也不至于打电话给黄总吧？我打电话给黄总，我图什么呀？我又不是傻子。 谢谢。汪总非要说我是内奸，让我去财务结工资走人，太冤枉人了。你先不要太着急，这件事情我还需要进一步的了解情况。如果你说的都是属实的话，集团会秉公处理，不会偏袒任何一方。Helen，你让他把事情的经过再写一个详细的书面报告给我。 那就先这样。好。OK。不是，你们为什么要怀疑我呢？嗯、你们找谁也不应该找到我头上啊！这事儿我是真不知道。这事儿跟我真没关系。公司里出内鬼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在公司兢兢业业这么多年，我出过什么差错吗？我？你们调查清楚好不好，领导？啊，主任。怎么了？ 不知道，哎，别管他们了，继续干我们的。行了行了，忙我们的吧。好、啊，许助理不在啊。啊，许助理出去办事了。啊，嗯，有件事情想麻烦你们一下。什么事啊？呃，领先国际项目大家都知道吧？啊，集团昨天开标的项目，我们天科的标书数据提前被盗了。 天成中标了，我们现在正在找那个内奸，希望大家配合一下。杜经理，你是在怀疑我们？别误会，别误会，例行问话，就是想了解一下情况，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想通过大家交叉回忆寻找内奸，真没别的意思。杜经理，呃，我们来这儿做审计呢，之前都是签过保密条款的，我们这儿所有人，没有一个会去泄露你们数据的，这个我绝对相信。 你们都是集团聘请来的专业人士，我特别相信你们的专业素养。不过我们公司确实发生了数据泄露事件，黄总和夏主任正在彻查，还请各位配合一下、啊。对不起，杜经理，这事儿我们没法配合。你要还有什么问题呢？直接跟我们许助理沟通，好吧？干活，好好干活。 汪洋已经不是第一次违反集团的人事制度。之前，不通过集团的人力资源私下招人，现在又不通过人力资源私下开人。如果他要开一个普通员工，我就不计较了。可他开的还是一个主管级别。如果再这样下去，我看集团的人力制度将名存实亡。汪洋这个人我还是了解的，人是实在人，就是山头意识太强。 总觉得自己是公司的总经理，要当家做主。我当年就批评过他，如果这个毛病不改，那他最多只能带个百十来号的人。不是董事长，恕我直言，您太偏爱他了。正因为汪洋是跟您一起创业的，也是公司的老员工，才更应该遵守集团的制度。像他这样一而再、再而三的违反集团的制度，您不加以惩罚。 这岂不是让大家一同效仿？那你觉得应该怎么处理、啊？对天成进行一次人事彻查。董事长，丽啊，这不是小事儿，我考虑考虑。你先出去吧。董事长，刚刚小吴打电话过来。 说是黄礼林和夏明问话，说他们天科在这次内部竞标当中关键数据被盗，现在要查内奸，我们审计小组也要接受调查。董事长，他们太过分了！我们审计小组是有保密制度的，怎么可能泄露他们的数据呢？再说，他们在制作领先项目标书的时候，我们连他们的商务合约部的门都没进去过，就这样也要扯到我们头上。 志平，你偷不了懒了。风刮过来了。凭我对黄丽林的了解，这次审计小组肯定让他抓住了把柄。不可能，我手底下的人都很守规矩的。我相信审计小组的人是守规矩的，可是黄丽林不守规矩啊。即便你们主观上不想，客观上他也给你弄出点事儿来。 况且你们审计小组这么多人，你敢保证每个人不上当？我再三嘱咐过，不让他们碰竞标项目的资料。志平，你说汪洋，我也奇怪。赵从前，黄丽玲和他不是一路人。他离开集团这些年，心里有怨气。 在变，你觉得怎么处理啊？既然内部竞标出了纠纷，当然由我们招标小组进行调。